了，小伙伴们，大海退潮了，迎着美丽的大海啊，咱们一起出发赶海喽！不一会儿的功夫就捡到了这么多的派大星，家住海边就是好。快看，有情况，看到了吧？哎，自己跑出来了，太主动了。这儿发现一只搁浅的大虾子，哇，这小爪子不楞不楞的，收了。这个珊瑚漂亮吧？雪白的，哎呦，好像是断了的，太可惜了啊，也行吧。海草下面发现一只海胆，哎，还挺大的，这个带回去啊，做个海胆蒸蛋。哟，你这是闹哪样呢？皮皮虾，我们走，带你找个男朋友。这家伙还在爬呢，你看，给它翻过来啊，看看肉多不多。哇，太肥了，收了。发现一只野生的大鞋垫子，像不像？哇，这暴脾气啊，还不乐意了。